两支作品，请队长先来品评一下。凯翔在一个这么短时间的舞蹈里面，居然可以看出这么多感情，又被震到。我们酷宝们其实也很棒，像叔叔以往都是在做一些比较可能比较奇怪、比较可怕、比较吓人的一些角色，然后今天终于可以回到人间，觉得这个尝试还是很棒。然后小宝这次看到他刚舞台，其实我觉得最重的还是让他找到那种现代舞那种舞台上的感觉，很棒，很棒。我觉得其实两个作品完成度都非常高，你要用我自己真实感受去打一个比如的话，就是香蕉跟苹果，看我们的评委喜欢哪个水果而已。嘉尔哥这边呢，就是感觉这个情感分打得真的很满分。我觉得啊，会让我们会有所共鸣，就是大家在外地工作，然后可能会有的时候会想起家人，但是又见不到，只有的一张照片可以留念的那种感觉。一星队长，四个字，嘿，侠骨柔情。这边感天动地。哇，横批是七，横批是要七个字的，七个字的横批。没事，我来，没事，我来。就是一石两鸟，两鸟，一石两鸟，二鸟，一石二鸟啊，一石二两鸟，一石二两鸟，二鸟，一石二鸟。这哎，重新来一次，但是两鸟也对，就听着怪怪的。是，不好意思。我觉得是算了，他也不会剪，你就这样吧。不是，万一剪，我会剪，来，所以叫做一石二鸟。哇，万一剪，那个是辅助，这个是。哎，嘉尔。上次送你那个玻璃花在哪里？我看不懂字，在哪里啊？在家啊，在我床边啊。